狮王抓住野狗，一口一个嘎嘣脆。我擦了，这什么情况？到底是什么原因竟让狮王如此愤怒？原来狮王的配偶在湖边喝水的时候，不料遭到一群野狗围攻。瞅着眼前的美餐，野狗二话不说，直接朝母狮发起了攻击。不得不说，野狗真是吃了雄心豹子的，光天化日之下竟然想要掏肛母狮。不过母狮可不惯着他们，随即便张开血盆大口进行反击。奈何野狗的数量实在是太多了，他们左一口右一口，对着母狮的肛门就是疯狂输出。母狮一时间毫无招架之力，为了避免被野狗掏肛，母狮只好躲进水塘保护自己的肛门。然而野狗还在跃跃欲试，不依不饶。就在这关键之时，狮王突然赶了过来，他咬住野狗的脊椎，一口一个嘎嘣脆，实在是太解气了。估计野狗以后再也不敢招惹狮子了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